升华如水，平淡最美。人生之路一定不会从有枝繁叶茂的树，鲜艳夺目的花朵，蝶飞风舞的美好景色，它一定也会有阻挡在前的高山和荒凉的沙漠，一定不会从有阳光照耀下缤纷的色彩，也一定会有阴天时的雾霭重重。不管前方的路有多苦，只要走的方向正确，不管多么崎岖不平，都比站在原地更接近幸福。从今天开始，每天微笑吧，不管遇到了多么烦心事，都不要自己为难自己。无论今天发生什么糟糕的事，都不应该感到悲伤。今天是你往后日子里最年轻的一天了，因为有明天，今天永远只是起跑线。